各位观众朋友，大家下午好，欢迎收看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转播的23-24赛季的中国男子排球超级联赛。今天对阵的两支队伍是保定沃利男排以及福建平潭男排。今天身着红色球衣的是福建平潭，身着蓝色球衣的是保定沃利。现在是本赛季联赛的第二阶段。介绍裁判员，第一裁判员邹静，国家级四川。介绍一下裁判员，稍后来看一下双方的首发阵容。司线员徐有静，国家级辽宁。张天瑶，国家级天津。视频挑战裁判员李峰，国家级。本赛季比赛是恢复了主客场制，本场比赛是来到了保定沃利的主场保定赛区。看一下首发阵容，介绍双方上场运动员，自由防守队员，主教练保定沃利队，3号陈佩玉，6号王浩杰，8号西罗维奇，19号李静渊，20号温子华，22号李润明，自由防守队员13号许丁恩。保定沃利今天是上了一名外援，主攻线上的西罗维奇，那其他的两名外援乌德里斯和米蒂奇是没有取得首发机会。季道帅，7号汤福星，9号陈义祥，16号林鑫。看一下福建平潭，福建平潭上一场比赛也是有不错的发挥啊，上一场比赛对阵北京北汽也是打到了第五局，虽然是惜败比赛，但是整体的发挥非常精彩。今天他们的首发阵容主攻线上依旧是何传旦搭配季道帅，接应是汤福星，二传是吴斋，副攻陈义祥和林鑫，自由人是林日东，这是福建平潭的首发阵容。保定沃利这边主攻线上刚才说到的外援来自塞尔维亚的西洛维奇，以及搭配的是19号李静渊，副攻线上是陈佩玉搭配6号王浩田，接应是温子华，二传是李润明，自由人许丁恩。这是今天双方的首发阵容。首先发球的是8号队长二传吴斋，上来一传没接好，但是稳稳的立给了4号位，防守状态不错，防在网前了，这球是触网了，有点可惜。上来林日东是贡献了非常精彩的一分防守，这个球过渡过去，给到接应掉空当，没有下去，给到二号位的强攻，这是一轮反轮给到了在二号位的何传旦，直线打在了后区。虽然是一个暴露性的调整攻高球啊，但是打的还是很果断。一传不错，打快，顺手线打在界内，主裁是判给了保定沃利。进入到两点的轮次，温子华来到后排，卸力卸得不错，跟进的近体快挥手线打在了后区，
后三，切洛维奇的后三这个节奏配得非常流畅。也是主动的去进行到攻点的转移，打立体攻。这个球没抛好，也没有放开去发，直接下网了。这种发球泄力了，肯定要掌握好一定的弧度，不然过网点太低了，你还泄力的话，直接就下网了。后腕防守起球了，但这一球无功过网。再一次组织机会，球上的不错，打快，转身回来了，第二下直接打。这一分来自19号李静渊，也是看准了机会，第二下直接打过去了。四号位平拉开腰线，季道帅，季道帅上一场比赛也是承担了队内大量的一传任务，那一传状态非常不错，也是老将在场上打球，整体的心态非常轻松。一传到位，打快。王浩田的顺手线。今天上来保定沃利只要一传给到网口，整个快球打的还是比较多。和传弹的四号位强攻。打在了中区，一传失误了，无功过网。福建平台反超比分的机会，给到后二，汤福兴的直线。汤福兴因为是左手，在二号位去打直线还是比较轻松。继续打快，还是王浩田的顺手线。二传很相信复工的这一点，有效撑起了。电条四号位稍微有点扎网，魔手出界，李金渊的处理非常聪明。现在比分来到7-7，继续咬住比分，双方打平。发球的是希洛维奇，这球抛出来就有点靠前了，那追着去打的话很容易就出界了。力给二号位的温子华，温子华这球没有完全发力去打，
那选择去包到了中区空当。二号位的冲进短球，这一分有复工的掩护，整个传的还是比较隐蔽。发球直接得分，现在是10-8。腰线防守起球了，反击机会立给二号位轻打，直接看着篮网手接手造了一个卧果。福建平潭叫暂停了，现在是11-8，被保定卧里打了一波小高潮，反超了三分。暂停结束，继续来看比赛。这里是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你转播的23-24赛季的中国男子排球超级联赛。现在发球的是保定卧力的王浩田，单手调的四号位没有配上，加速力给了四号位啊。希洛维奇这个调整很敢传，弧度给的不是很高，但是位置立得非常好，所以李金渊也是看准机会直接匕首先打下去了。打手变线，反轮汤福星在四号位的强攻，二号位强攻温子华打直线，这球力量很大，防守的取位到了，但是直接防出界了。一传到位，这球的节奏非常好，跟刚才保定卧力这边的二号位冲劲差不多，但这球也是有复工的掩护，给到背后的背屏。其实汤福星的这个背屏啊，已经说了很多次了，他这个背屏类似于就是一个背后的短平快了，打得非常快啊，就是一个相当于背快球。起球了，继续打这个背屏，只要一传到位，一传的弧度节奏非常好的情况下，汤福星和吴斋的一个连线配合啊，打得都很赏心悦目，非常流畅。
匕首的腰线。今天李星渊的匕首线啊，挥下去都很敢发力。14-11。转移到后三，其实已经撑起了，但是后排防守队员取位比较靠前，没有追回来。直接得分，福建平潭再追一分，现在比分来到14-13。其实比赛进行到现在，也是能够看出来双方的硬实力相差不大，那就看谁更加的稳定，特别是在基础的一传环节以及发球环节，谁能够发出来。这球没抛好，只能过渡过去。发球没有冲出来，对方一传到位之后，整个战术功打得非常流畅。前排有两点，给到后排的立体功，转移到后二温子华。这球一传没接好，二传没有赶到，这球调到脑后了，攻手还是想要打出威胁来啊，太痒了，没有打过去。还是在基础的一传环节出现了波动，保宁沃利现在领先三分。拦网抓住福建平潭的快球，福建平潭今天本来快球就比较少，那现在被抓了一个之后呢，中间的压力就给不到了，那所以对于保定沃利的拦防来说是一件好事。专心拦边攻，三人拦网，这三人拦网没并齐，季道帅处理了一板直线。保定沃利兑换人七号下三号上，长距离给到四号位，拦在界外了。希洛维奇还是通过自己的手法，让这一个暴露的高球处理得分。这个四号位强攻加速之后，给的也是有些许开网，对于攻守拐线来说是比较有难度的，强行去打直接被罩死了。19-14，掉前区，这个发球位置找得很好，还是打四号位平拉开和传弹直线。
20-15。福建平潭兑换人二号下九号上。也是发球失误了。蓝回保护起来，转移到后三，看主裁怎么判断。主裁是判给了福建平潭，保龄窝里这边要挑战，挑战球落界内。挑战内容为球落对方界内。确实拦在了界内，挑战成功了，这一分由保龄窝里拿下。21-16。一传没接好，调整功掉在了空当，季道帅的找点，找到了一个四号位前区的空当。拦在界内，温子华二号位的冲劲被拦。被撑起了，这球调的比较开啊，还有机会，被传给四号位，还是李金渊的匕首线。发球下网，22-19。保定茉莉兑换人四号下19号上。温子华的后二，其实今天温子华的进攻还是非常稳定的，成功率比较高，前排后排都有非常精彩的下球。方复兴通过自己的平打，打手打篮网手尖儿，造了一个篮网出界。加速给到希洛维奇，利用往常拉开的四号位平拉开。这球定得非常死，保龄窝里24-20拿到了第一局的局点。
第一局整局其实双方的进攻相差并不大，那主要还是在把握机会的能力上。福建平潭要稍微就是要稍微没有把握住一点。一传环节也是保龄握力保证的会更加稳定，发在希洛维奇手上，自接自扣，周短线收在了中区，这样25-21，保定握力拿到了第一局的胜利。我们稍后来看一下双方的第二局比赛。第一局比赛结束，请双方交换场区，场上比局为1-0，保定握力队暂时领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下午好，欢迎收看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转播的23-24赛季的中国男子排球超级联赛。今年身着红色球衣的是客场球队福建平潭男排，身着蓝色球衣的是主场球队保定握力男排。第一局是由保定握力拿下，来看一下双方的第二局。打二号位背平，这个球过网点比较低，被撑起了。温子华的二号位强攻反击，打中。起球了，有反击机会，希洛维奇这个平打也是打中了篮网手，同时也落在了界内。
被抓住了。这个后 2.5 前后都有掩护，但是保定沃利判断准确，直接拦死。轻打直线往上的处理，给到汤福兴，这球被拦到身上没有起来，还是希罗维奇的拦网。保定沃利开局打了一个4-0。终于是度过了这一轮。一传没接好。这球在追后区，一传队员的位置也比较靠前，直接接飞了。一传还是不太好，回来力给四号位轻打，防在网上没有捞起来，这球对于福建平台来说稍微有点可惜了，有机会第一下没上好。接到帅的四号位平拉开，有副攻的掩护，这球打得很流畅。还是温子华开网的调整功啊。拿回保护起来，打手变线了，没有追回来。7-5，这球下网了。
然而发球失误。想要去收前区失误了。起球了，还有机会。汤福新在四号位的强攻，这个反轮打穿了篮网手，现在比分来到9-8。第二局上来，双方的发球失误其实都有点多。稍微有点倒。反击米，西洛维奇，过网了。界外。就差一点啊，福建平潭判断准确。空网了。三号位短平回手线定地板。这球速度拉得比较快，所以对方的篮网完全没有反应过来。汤福新，这一个轻搓的处理，处理在了二直线上，其实也是保林沃利这边球员之间让了一下防守，希洛维奇稍显犹豫，这球没有防起来。再次失误下网。福建平潭队请求第一次暂停。福建平潭叫暂停了，现在是12-9。三连结束，继续来看比赛。汤福新，再一次失误界外了。
一传没接好，补攻过网，打身前快球，李润民今天取得首发之后啊，跟队内副攻的配合整个节奏踩得都非常好，只要有机会都组织低一点的副攻。远望短平，西洛维奇自防自扣，后三打手出界，发球直接得分，发球得分。温子华他整个发球只要高度提起来啊，冲起来之后他整个呈下降趋势，性能非常好。那温子华也是因为他这个有高度，好球，再一颗 ace。还是温子华发球，又是一颗好发球，虽然弹网了，自接自扣，拦网拦住，也是发球带动拦防。那确实这种情况啊，连续的两颗 ace 之后，这种时候发球手感是非常好的。那如果不叫暂停去止住他的发球状态的话，这种情况大概率还是一颗好球，所以福建平潭赶紧叫暂停了。暂停结束，发球的依旧是温子华，第三颗 ace。这个暂停还是没有止住温子华的发球手感。收一板前驱，接到位了，看能不能过。汤福兴的后二帮助队伍度过了温子华的发球轮，终于是度过了这一轮了。球已经落地了，20-11，一传到位，冲进短球，传的有点倒，只能处理过去，好防守，给到后二，三人拦网拦住了汤福兴。这个一传本身就比较靠二号位了，所以后二相对于来说是比较暴露的，三人拦网并过来并得很齐。
出界了。剑条的四号位开往处理直线，汤福星有效撑起，组织快球，陈佩玉的圆网短平没有去实打，轻打打在了三米线上。还是需要保证好一传啊，一传到位给到三米线内网口，还是能打出非常漂亮的战术攻。汤福星的背平，二次非常隐蔽啊，23-13。保护起来了，还有机会。在网口了。保护直接过网，传的稍微有点倒，拦在界内。23-14。发球失误出界了，这样保定卧力24-14拿到了第二局的局点。一传比较冲网失配了，二传的传球也是晃开了复工的拦网，给到温子华，晃出了一个单人拦网，其实算是半个拦网，半拦网手没有起来，这样第二局的分差比较大，25-14。我们稍后来看一下双方的第三局，也希望佛剑平台能够及时调整状态，特别是一传环节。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下午好，欢迎收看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转播的23-24赛季的中国男子排球超级联赛。现在我们看到的是第二阶段的这场比赛，对阵双方是保定沃利男排以及福建平潭男排。身着红色球衣的是福建平潭，身着蓝色球衣的是保定沃利。本赛季是恢复了主客场制，那本场比赛来到了保定赛区，保定沃利的主场。现在是第三局，前两局都是由保定沃利拿下。转移到后三，给到希罗维奇打四号位强攻，落在界内。李金渊他的直线比较少啊，但是他整个大斜线的发力线包括匕首线挥下去啊，今天打的都很好。四号位的冲劲啊，没配上，又是反轮，反轮转移给后三，这个一传的位置不是特别好，相当于是街道帅身后的一个来球了，处理失误。拦到界外了，保定沃利要请求一下挑战，挑战这球没有打手。保定沃利队提出挑战，挑战内容为球未触本方拦网队员。这个挑战比较久，应该是打到了，这样看的话还是比较明显的打到的。但是还是需要看一下鹰眼挑战怎么去判断，我们看鹰眼挑战裁判怎么判断吧。其实这个角度你这样看也不太看得清楚啊，需要从一个侧面的角度才能更清楚，但是从这种轨迹啊去判断的话，有可能打到了啊，但是裁判还是判断的没有打到手，那这一分是由保定沃利拿下。发到街道帅的手上，自接自扣。哦，这是河川弹，不好意思，刚才看错了。河川弹的大斜线打在边线上，
发前排主攻，直接自扣，二直线。也是改变了一下自己的线路分化，前面打斜线匕首线比较多，温子华的发球轮一轮过了，转移到后三，太扎网了，处理了一个卧果。啊，今天保龄窝里虽然传球有几个球些许的失配，啊，但是攻守弥补能力还是不错。一传不错。打三号位半高，撑起之后蹦得比较远，自由人追回来之后，这球第二下没找着，捞回来位置不太好。保护起来，希罗维奇还是接手，打到篮网手之后有一个变线，三号位平拉开被撑起了，转移到后二，这个传球非常隐蔽，温子华的二直线。今天保宁沃利的二传，李润明的发挥非常精彩，成功的调动了队内所有攻守。还是改变节奏了，快球本身打的比较少，那给到陈一翔去打这个中间的半高。抛了太靠前了。追回来了。打快，防守起球，季道帅处理，这球是要挑战一下，确实过中线了。对方过中线，挑战成功，场上比分5-8。
挑战成功。法轮温子华四号位强攻被撑起了，刘润明防过网，后腕失误出界了。其实这个转移的非常及时，稍微有点可惜了。失误出界，虽然今天福建保林沃利只登场了一名外援，但是希洛维奇在场上的作用还是非常明显的。后三希洛维奇不管是在进攻端还是在一传环节以及是其他的串联环节，那希洛维奇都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同时希洛维奇在一些处理球上也是比较有心得。飞传了，比分来到11-6。和传单，有效撑起反击的机会，小斜线，汤福星这一球面对多人拦网，因为是左手，所以小斜线也是打得很自信。继续发前排主攻，刘润明和陈佩玉的连线，打手变线落在了3米线内。今天保林沃利对于中间施压，两边拉开做得非常好，所以一攻的下球率很高，所有攻手都被调动了。接到帅四号位的强攻，趁着双人拦网没有并上啊，打了一条二直线。希洛维奇的一传，传的稍微有点矮，没配上啊，其实也是攻手上的稍微有点晚。被拦到身上没有起来，只有两分的分差了，双方都还是有机会。温子华今天非常好的支撑起了球队右翼的进攻，不管是在前排还是后排都没有哑火的时候。收前区
这个一传顶得非常漂亮，一个愉悦的一传。武斋和汤福兴的背平连线，汤福兴到后排了，因为汤福兴本身一传到位打的战术功比较多，所以到后排要他打这个后二的高球了，其实本场比赛的成功率并不高，发球失误，所以保定握力也是要抓住福建平潭的这一个两点轮次。那刚好马上保定握力是要恢复三点了，现在是最后一轮两点。14-11。然后去追后区，失误出界了。保定握力队换人，七号下，三号上。握力握力。来看一下季道帅的发球。直接得分，现在保定握力还有一分的领先。失误出界了。打手出界，一传到位，给到二号位的希洛维奇，反轮被撑起。防守起球，温子华四号位强攻。这一个自己的滞空去晃对面篮网节奏非常明显，在空中等一下球，对面篮网已经是下落了，自己处理了二直线，也是没有发力去的，这个线路找得非常好。好一传，这个转移非常及时。汤福兴的直线，恢复前面三点攻了，发球的是吴斋，其实一传已经送了探头了，刘润民这一球非常聪明的晃了一下，一传直接得分。保定握力队换人，19号下，4号上。保定握力换上了4号杨宝奇，04年出生的年轻球员。其实已经晃出了一个单人篮网了，但是稍微有点开，何传旦这球直接开炮打出界了，18-15。现在要打反轮了，有效撑起。希洛维奇后三，抓一分防反，这一分其实福建平潭的反轮打法，福建平潭队请求第一，非常的冒险，采用的是三人接一传，接应不接，直接跑回本位去进攻，那所以四号位是完全空出来了，只能去打二号位这一点的进攻。
而且前排的主攻何传丹也是在二号位去接一传，稍微让汤福兴的跑动范围要小一点，但是这样一来四号位完全空缺，对方专心拦二号位也没有打下去。暂停结束，我们看一下福建平潭这一轮反轮要怎么去打。一传好的情况下，有背平，有后三，有快球。应该还有一个后 2.5， 但是一传没接好，无功过网了，吹连击。终于度过了反轮，还是换上十九号李静渊。远网短评非常敢组织啊！今天李润明的调动能力，包括自己比较大胆的组织，也是帮助球队把整体的进攻都支棱起来了。温子华的发球抛的稍微有点矮，同时也有点靠前了，着急追着球去打，直接下网。换上了二号王野桐来发球。上一场对战北京北汽的比赛，王野桐的发球那也是有比较不错的效果。看一下这一场他的发球接到位了，三人拦网来拦汤福兴的二号位强攻，弹网之后变线，希洛维奇的一传非常好，转移给后二的温子华，打手变线，21-18。保护了一个探头，脚下很快追回来了，给到希洛维奇自防自扣，大斜线的处理没有发力打，加速给到四号位，快抹回手线。这球其实多回合但双方打的都比较乱，希洛维奇给的太高了，希洛维奇上的非常早，那想要去打速度，但是李润明还是选择稳稳的立给四号位，所以立的比较高，适配没配上。一传没接好，被撑起，还有转移给了后三，这个组织也是比较合理，因为希洛维奇刚上了一传没有及时的下撤，那转移给后排的主攻。汤福兴的后二
出界了，23-20。一传不错，快球定地板。这分来自9号陈义翔。福建评判对话人2号下17号上。西罗维奇的2号位冲进，这个反轮一轮过。保利沃利今天组织真的确实比较灵活，整体看来虽然是同一个位置的进攻啊，但是也有拉杆和冲进的这个区别，所以及时的去变化。无功过网了，腰线防起来了，斜线打在界内，和传弹。现在保利沃利还有2个赛点，界外了，想要追发前排的主攻，意图还是比较明显。这样第三局比分是定格在了25-22。保利沃利本场比赛以大比分3-0拿下了全场比赛的胜利，整个比赛也是完全压着福建平潭在打。那今天发挥确实非常精彩。那全场比赛的转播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您收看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转播的23-24赛季的中国男子排球超级联赛，大家下次再见。对本届联赛的大力支持，以及河北长天药业、五和窖酒业对本赛区赛事的鼎力协助。排球，东边3个，西边3个，希望大家抓住机会。